一打二的日子已经接近尾声了，好像也不是这么难嘛。亲亲亲亲，好了，亲亲，亲亲亲亲，好了，亲亲的好不好？好了好了，快好了。有一种幸福叫鸟家。没错，爸爸一打二的生活，一打二的一日，拍给你们看。爸爸，妈妈嘞？妈妈去哪里了？不见了。泡面给你们喝好不好？他们两个昨天睡得不错，好险。不过婆婆就是起来闹了几次。好了，等到我们刷牙、洗脸、尿尿，每天早上一起刷牙。婆婆，你是这个小咪咪，看似是个很美好的开始，过一阵子就会开始抢玩具。爸爸把我的桶子抢了。你就再玩一下好不好？跟他说好不好？爸爸跟你说。哥哥已经有分你好多个了，你要还给哥哥一些他的玩具好吗？就这样边吵闹又边一起玩。爸爸在旁边默默的准备大家要出门的装备。你可以自己换衣服吗？真的？你长大了呢。来一个帅帅的姿势。耶！不要急，我等你啊。好吧。看哥哥。我们去上学了吧？耶！我们去上学。今天要加油哦。去学校好好玩，然后发生什么好事情回来跟我说好吗？啊！拜拜，婆婆拜拜。拜拜。成功把他们不是成功把他们送去保姆家和学校了。这一支1打2的影片，我会每天拍一点素材，这样子收集起来凑成一天。反正我有40天，不然如果我很紧凑的一直这样拍的话，我应该会崩溃。鸟宝宝们应该也会疯掉。然后每一个时段可能都会有他们表现很好的正常版，亲他一下吧。或者是他们很崩溃的崩溃版。干嘛？好啦，总之期待我们接下来爸爸和鸟宝宝们的表现吗？我要去上班了，下午见。耶，回家了，爸爸陪你们玩好吗？不要。波波要不要？不要。回到家最重要就是先帮老人洗澡，也是1打2让我最困扰的事情。洗澡时间，那要怎么洗澡呢？就是要把波波放在这个浴室这个干的区域，干湿分离嘛。然后我跟伦伦在里面洗，然后波波在外面看，不然的话波波看不到他的话，在客厅的话会危险，又或者是他会哭。状态好的话，婆婆会乖乖的看着我们洗。等一下，快好了哈。状态不好的话就……好了，快好了。洗完澡来吃饭吧。因为有人不爱吃外食，所以鸟夫人准备了一大堆容易料理的食材在冰箱。
伦伦，你要吃爸爸的汤吗？爸爸，伦伦要来吃面吗？婆婆呢，当然也有她的份。妈妈准备了一大堆啊，支援的常温副食品也买好了。好吃吗？好不好吃？吃饭也是时好时坏。电子便当，总之有吃下去就好了啦。你要吃饭吗？好好，抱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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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爸爸的蛋跟水饺都很好。哎，谢谢你。饭后就是玩乐时间，其实也和平常一样，两个感情好的时候风平浪静，幸福满屋。还没看到一只。抢玩具的时候风声鹤唳，大呼小叫。好了好了，我只能告诉自己要冷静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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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了谢谢了。好了，不要再一起哭了，好不好？你给妹妹呼呼她的头，她撞到了啦。好了，两个人的呼呼，手手还痛吗？是你的错。现在又不，现在不是你的，现在不是你的，你的交换时间现在是我的。怎么了？你流口水了啦！好啦，你过来抱抱。其实会放这些这阵子收集起来的崩溃画面。屁公杯啊！好了好了好了。也是蛮有趣的啦，虽然当下真的很无言。不过还是有更多，就是会让爸爸觉得一切都值得的幸福画面，真的很值得。婆婆还在这40天学会了走路，哈哈，爸爸独享，好棒哦！嗨拜来，耶，好厉害哦！星期2和星期4有电视时间，爸爸可以喘口气，不定期的拿出新玩意和新把戏，让他们开心，消耗体力。是什么？好了。哈哈，爸爸最棒了啦！来了，我们睡觉了好吗？睡觉了好不好？睡觉了好吗？睡觉前一起喝奶。来，各位同学刷牙。Go go go！ 再陪哥哥大便。哥哥睡前要大便一下，棒棒。棒棒。好了，我要关灯睡觉喽，好吗？3, 2, 1。睡觉了。
鸟宝宝睡着后，就是爸爸可以剪片的时间啦，也会跟着鸟夫人一起隔空追剧。经过快40天的经验，爸爸1打2的诀窍就是要有极高的修养。面对他们所有的争执和纠纷，就像要打太极一样，4两拨千斤，循循善诱，同时还不能忘了要教养。总之，最重要就是不能生气，因为平常在鸟家，我是扮演白脸啦，所以怕他们搞混，反而就变成对我在家里面都尽量不要生气，不然，总之，爸爸容易吗？我1打2的日子已经接近尾声了，似乎有点习惯了，好像也不是这么难嘛。妈妈，我们过得很好，就继续安心坐月子吧。其实我觉得爸爸1打2一定做得到，你只要把平常改车或者是打 game 或者是其他你的爱好的动力和执行力，还有执着拿来对付小孩子，一定绰绰有余的。这几天你有开心吗？有吗？有啊。我觉得他最可怜了，平常最爱妈妈的，找不到爸妈之后，找得到爸爸。亲亲，让爸爸亲亲。爸爸。没想到就这样过了1个多月，好久啊！伦伦，跟爸爸在一起过生活有开心吗？有。耶，婆婆有吗？有。2个孩子真的很可爱。这一次跟他们在一起的这1个多月，我觉得爸爸最大的收获就是跟他们的感情有在变得更好一点，尤其是跟婆婆，她本来以前就是最黏妈妈，然后就是真的很生气、很生气的时候，只要妈妈、爸爸都没办法介入。现在相反，她只要找爸爸了。去月子中心的时候，还会不要给妈妈抱，很好笑。其实也没有完整的40天啦，中间有时候阿妈会来帮忙煮晚餐，然后周末的时候，阿公阿婆可能会来帮忙，或者是我们去月子中心避难这样子。对，无论如何，应该都会是我们3个，我不知道他们2个长大会不会记得啦，会是我这一辈子很难忘的回忆。这40天。接下来鸟夫人就要回来了，哈哈哈，该回来了吧？期待我们接下来果蒂加入我们生活之后，一家人相处的生活吧。好啦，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看我1打2的挑战，我还很好，我真的还很好，我眼睛也没有涩涩的，我的腰也没有酸酸的，真的都没有。好啦，喜欢我们影片记得分享、订阅、按赞，还要记得开什么小铃铛，说耶耶，婆婆耶耶。伦伦，婆婆，你们喜欢只跟爸爸住在家里面吗？喜欢。真的吗？那妈妈要回来吗？要。